每一年的情人节都是一个大型的虐狗节，而身为光棍的我们，孤身一人承受着年纪不该承担的。在王者峡谷，许多对情侣英雄都有情侣皮肤，猴子和 Luna 更是拥有两款皮肤。正所谓是旱的旱死，涝的涝死，王者峡谷中还有很多低调情侣连一款情侣皮肤都没有。今天就和大家讲讲低调没情侣皮肤的三对 CP 英雄。 TOP3 伽罗、苏烈。伽罗是当下赛季的无解射手，而苏烈作为自带复活甲的男人，这两人都是长城守卫军，作为并肩作战的队友，接触当然不会少。正所谓近水楼台先得月，苏烈与伽罗妥妥的 CP， 官方设定为红颜知己的关系。伽罗在最低谷的时期，作为乐观大叔的苏烈一直陪伴左右。 TOP2 廉颇、钟无艳。廉颇被许多玩家 diss 为全英雄中最丑的存在，也是因为颜值低的缘故，廉颇即使坦度很高，却依旧常年是冷板凳英雄。但是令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廉颇居然是有情侣的英雄。在官方设定中，廉颇在一次打仗中遇到了一个武艺高强、身形健壮的女人，这个人便是钟无艳。开始廉颇是单相思，在过了一段时间后，两人便确定了情侣关系。 TOP1 公孙离、李信。公孙离是上限非常高的英雄，玩家使用公孙离更是呈两极分化趋势。公孙离其实是有主的人，公孙离与李信是公认的 CP。 在李信的背景故事中，李信在人生最低落的时候遇到公孙离，并且奋不顾身地在危险中将公孙离救下。你还知道哪些低调的情侣英雄吗？留言分享一下吧。